近日，知名歌手宽子迎来其29岁生日，唔少圈中好友纷纷到场祝贺，现场更加系星光熠熠。出道10几年嘅宽子，佢嘅歌可以话系曾经风靡全国，而近几年唔少嘅新作品亦都系横扫网络音乐榜，可见其喺流行音乐嘅影响力之大。而在上一年转型自己做了老板之后，对于最近他又有些怎样的工作安排呢？主要今年下半年都会在制作第6张专辑，那巡演希望明年会顺利。即刻就要踏入30岁的宽子，不知道在心态上会有些怎样的变化呢？其实心态一直在改变，一个艺人的每一个阶段它都不一样。就像我之前在老百姓的层面下，就听众，我有很多歌都大街小巷都在播，我觉得那是我的起点和开始。从我第5张专辑开始，我就会比较注重质量，就是说希望自己的音乐越做越好。我也很感谢我之前那些歌曲，但他那些歌曲不能代表我，因为作为一个音乐人创作人，他是不断进步。也感谢之前那些音乐吧，因为有那些音乐才有我今天的基础。一个艺人是需要有基础再追求他的梦想，这很重要。希望所有媒体好朋友会对我未来的专辑啊会多多支持。接下来10年的梦想是什么？10年的梦想，首先自己的演艺事业会慢慢进行啊，然后对音乐上会给自己一个交代先，然后影视上也发展，在自己的娱乐公司，其实赚钱不是最重要，能帮助有音乐梦想的人才是最重要的。作为情歌王子，宽子亦都同唔少嘅女歌手、女艺人有过合作。对于自己嘅感情事业，佢就同媒体朋友开咗个玩笑。每个人现在所有的艺人都不怕这个啦，可以带老婆出来。我觉得这方面，如果说没有感情，我就不会写出那么多歌。感情是有的，但是我们私聊吧啊。